崔永元发炮怒怼范冰冰，暗示其偷税漏税。最近，崔永元在其微博上怒怼范冰冰，称范冰冰前的演艺合同存在阴阳合同的问题，并且暗示范冰冰涉嫌偷税漏税。6月3日，国家税务总局已经责成相关部门进行调查。明星涉及偷税漏税的新闻已经不胜枚举，从最早的刘晓庆开始，到近一点的杨幂，都被曝光涉嫌偷税漏税，有的被实锤，还有部分只是怀疑。这其中的利益纠葛十分复杂，相信不是相关行业的从业人员和专业人士，基本上都是一头雾水。不过这样的事情被爆出来，十分影响明星的形象。这些事情被曝光以后，他们的广告代言收入一落千丈。强如章子怡也在泼墨门和逃税事件以后，她代言的手表、化妆品、服装等各大品牌都相中断合作，真是想想都肉疼啊。不知道这次的事件会对范冰冰的事业造成多大影响，因此我们坐等范冰冰工作室的实锤。